还好今天是我术后回来的第一天，但今天的话鼻子就比昨天还要肿胀，那所以呢，它就是重点就是冰敷，他诊所给我这种冰敷袋，这个是他们的药袋，他就是可以的话拿去冰箱冰，就会变成一个小型的，然后再拿擦手纸把它包起来，然后就可以在这边做冰敷的使用。那今天睡醒的时候眼睛多了非常多的分泌物，然后我本来就会买这种去保养就有了海绵，然后就可以把这个眼屎啊一些分泌物都可以清得很干净，我觉得还不错用。那今天的话就是纱布会开始渗湿，然后他就是有多付一些给我们这样子，然后就去做更换，一边就是棉条，对吧？那建议就是做一下之后再躺一下，因为他这样子直直做的话，它会有一点充血，对，就是可以平躺休息。